河南人民致全国公主殿下的一封信。尊敬的公主殿下，见字如面，欢迎公主殿下驾临河南，恭迎女皇、女帝、女王、娘娘、公主殿下、王子殿下回宫。公主殿下，国色天香，风华绝代。河南185的小伙，貌若潘安、宋玉、王一博。美景、美色、美食，这真是泼天的富贵，天降的金玉良缘。来，情趣河南，赏中原美男，当女帝，见玉帝哥哥，君王体验卡，厌恶纣王，质疑纣王，理解纣王，羡慕纣王，成为纣王。苏妲己在河南欢迎你。年关将至，天公作美，喜降润雪。今朝若是同饮雪，此生也算共白头。拜半个隋唐，一望万年。大宋开封府，清明上河园。少林太极，殷墟甲骨文。牡丹甲天下，厚重河南永流传。愿公主暂时忘记生活的炙靠，挥洒青春，点亮激情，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视金樽空对月，待从头收拾旧三河，朝天阙。三五好友，促膝耳谈，把酒言欢，得遇良人，化却世间万般艰险。情子于此所讲文言，万君海涵，大雪一指，落雪微念，岁月成诗。愿君浅喜暖忘，静许宁安。恭迎女皇、女帝、女王、娘娘、公主殿下起驾回宫。钦此，一意河南人民敬邀。